你绝对不敢相信，一个被酒鬼继父赶出家门的17岁女孩是这样的生活。早晨天边微微泛起微光，小麦就已经出发到山上的竹林寻找干燥的竹片了。然而，不幸的是，天气并不给力，返回的路上，一个暴风骤雨就此降临，小麦只得急匆匆地赶回家。可是，他全身上下都被雨水淋透，早晨的气温又特别低，使得小麦冻得瑟瑟发抖。一回到家，小麦就立即放下捡来的竹片，急于用打火机生火。然而不幸的是，屋顶漏雨，打火机也被雨水打湿了。小麦甚至尝试过几次，都无法点燃它。此时的小麦只能无助地躺在床上，看着由不规则的竹片建造的屋顶，在雷雨的洗礼下更显得破旧。他只能无奈地蜷缩成一团，尽自己最大的努力抵挡这来自四面八方的寒冷。雨终于停了，但小麦已经在那场暴雨之后感到了感冒的寒意。他一边咳嗽一边醒来，挣扎着从床上爬起，他只能感受到眼前的一片模糊，头痛得像要裂开一般。于是抱着无奈，他只能重新回到床上，希望能通过休息来缓解这种不适。时间就这么悠然地流逝，小麦在床上度过了漫长的一夜。清晨，他再次醒来，经过一夜的休整，他的精神状态有了些许的恢复。他用一条蓝色的头巾包住了头，看上去他显然还感觉有些冷。而眼看过了整整一晚，他的胃已经在抗议着这久久的空虚。苏醒的小麦从床上起身，他穿上了水鞋，尽管全身颤抖，但他还是毅然走向了由3块石头组成的灶台。他开始动手，赶紧拿起散落的竹片，再用打火机迅速地烧起了火。焰火跳动，提供了温度，使他短暂地感到暖和。他打开锅盖，发现锅中空空如也。然而幸运的是，前几天买的米还未全部消耗。小麦抓起一把米放进锅中，再走到门口旁边的平台，对米进行了洗涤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水。随后他煮起了粥，那香气随着风在屋内扩散。等到火焰燃烧至最高点，为的就是让这锅粥早些煮好。一旦粥煮熟，他就拿起那只由竹片制作的碗，舀上一碗热粥，慢慢地吃起。小麦的感冒使他的胃口大减，只吃下了几口粥就无法再继续。于是他把锅和碗放到一边，拿起了扫帚，开始清扫房间。身体本已因感冒而虚弱，精神状态也十分不佳，他却还是硬撑着开始工作。然而只扫了一会儿，小麦就感到一阵头晕，没有其他选择，只好再次回到床上继续休息。这边小麦的母亲为小麦背来了毛毯，母亲带着暖和的毛毯走进了家门，一看到小麦的样子，她便知道事情有些不对劲。她轻轻地笔直了手，摸了摸小麦的额头，高热让母亲瞬间明白了，小麦发热了。她立即把给女儿带来的毛毯轻轻盖在小麦身上。然后出门走向芭蕉树。母亲砍下了芭蕉树的心茎，用自己手里的竹碗接住了流出的水。这种水在越南民间药草疗法中被用来降低体温。他拿着这碗水向小麦走过去，同时与他轻声细语，询问他的舒适程度，
同时尽可能地安慰着她。帮助小麦喝下这碗水之后，母亲让她继续在床上休息。母亲此次来探望小麦的背篓里不仅装着暖和的毛毯，还有大米、肉和玉米这些食物。待小麦开始沉睡，母亲轻手轻脚地开始整理房间，清除落叶，扫掉尘埃。然后母亲开始在简单的厨房中忙碌起来，为虚弱的小麦煮起了肉粥。肉粥的香气如同母亲的呵护，温暖小麦的身心。小麦的体弱，急需这些营养来补充体力，帮助他度过这个艰难的时刻。对于一个17岁的女孩来说，独自在森林深处的孤独生活非常困难。昨日由母亲照顾的小麦已经病愈，清晨小麦起来洗脸，却发现竹子上的水已经停止了流动。洗好脸的小麦回到房间，拿上砍刀，决定去详细检查一下。他沿着静悄悄的竹子制成的水道走了一段距离，发现竹片虽然还在，但是竹片上堆满了来自昨夜暴雨洗刷下的泥土。原来是昨日的大雨冲刷了很多的泥土，在竹片上把水流堵住了。之前做的水槽也被水流冲坏。小麦开始清理竹片上的泥土，然后修补了被洪水冲坏的水槽。一切搞定后，清澈的水又开始顺着竹片的痕迹流动。小麦修理好水槽后，顺着竹片走了回去，边走边清理了竹片里的垃圾。回到家的小麦没有休息，拿起砍刀往山下走去，来到了一条小溪旁。小溪静静地流淌，小溪旁一簇簇高耸的芦竹在微风的摇曳下挺拔。小麦目光扫过那些芦竹，他紧紧地握住砍刀，开始进行劳作。他的动作毫不犹豫，一刀刀砍下，整齐干净。芦竹在他的手下仿佛像是柔软的纸一样，轻松被分为两半。由于芦竹并不坚硬，小麦可以以惊人的速度砍下大量芦竹。他把那些剁好的芦竹叶子全部削掉，再清理芦竹尾巴。劳累并没有让他停下来，相反，他的动作更加迅速。虽然在这片无人的野外，小麦却并没有感到孤单，反而他身边的芦竹，还有那淙淙流水的小溪，仿佛是他的朋友一般，陪他度过了这寂静的下午。不一会儿，一堆整齐的芦竹便在他的脚下。接下来，他用藤条把芦竹绑成了2捆，整齐地收拾完毕。然后，他走向了溪水边，他那疲惫但满是成就的双手在清凉的溪水下慢慢洗涤，洗去了一天的辛劳和汗水。背起一捆芦竹，小麦满意而归。显然，今天的收获比他预期的要丰富得多。回到家，那细绵绵的雨水打湿了仍然挂在架子上的衣物。小麦快速地收起了湿润的衣物，把它们带进了屋里。然后他拿起砍刀，走出门外，准备清理庭院周围的杂草。野外的寂静中，只有清理杂草的沙沙声在回荡。小麦工作得非常专注，他的动作娴熟而熟练。草丛倒下，裸露出光秃秃的土地。不久，家门前一大片的杂草就被他彻底砍倒。他抱起一捆芦竹拉到门口，手里的砍刀轻轻一挥，芦竹就被他巧妙地分成1米长的段落。芦竹在他有力而熟练的双手中，如同在魔术师的魔杖下般逐步变短，一根根被他整齐地砍成了同样的长度。他拿起一根长长的竹子，轻轻地丈量了一下门口的距离，在竹子的尾端放置了一截芦竹作为标记。接着，小麦开始行动，他挥动砍刀，将芦竹一根根地拍打进湿润的泥土里。声音咔嚓咔嚓的，天上下起了雨。小麦急忙跑回家中，他拿出头巾包在头上，继续干活。看着他的背影和快速而统一的动作，很快，
一排整齐划一的芦竹围栏就在门口勾勒出来。他拿出锄头，开始整理门前的道路。随着每一次锄头的刨动，泥土被翻新，小石、杂草和树叶被清扫干净。渐渐的，在他的耐心劳作下，那片土地变得理顺平坦，就像是一条自然的小路出现在那里。小麦满意地看了看刚刚平整好的道路，然后转向了另一侧。平整好道路的他继续在另一侧用刀把芦竹拍打进泥土，形成护栏。芦竹一根接一根地被小麦有力地拍打进泥土里，每一下的力道都恰到好处。很快，另一侧的芦竹护栏也已经成型。两排整齐的芦竹护栏像是宛如一个大门的开启。这条被护栏围绕的小路与刚刚插好的芦竹一样易入人心。这新铺设的小路和芦竹护栏的结合，给这个简单的场景增加了更多的生气。这条小路与护栏合二为一，仿佛带领着人们走向那无尽的田野和远方的山脉，导向小麦的田园生活。虽然只是简单的芦竹，但一根根芦竹都直直地插入泥土中，使小麦的家显得更加美丽。深夜陌生人的靠近使小麦睡不安稳，曙光微亮，小麦就早早地起床，背起自己的竹篓，沿着昨日修整过的小路，向着菜地的方向踏出。这条小路上留下的是他昨日辛勤劳作的痕迹。他来到菜地，熟悉的邻居已经在那里等待着他了。他们开始了交谈，邻居详细地给他介绍了菜地里哪些菜已经到了收获的时机，能拿去及时售卖。小麦一记在心里，明白地点了点头，便迫不及待地开始了采摘工作。眼前的一大块菜地，绿油油的一片，那些成熟漂亮的芥菜，叶片如同翡翠一般，透着绿意和希望。他一颗一颗地精挑细选，手法熟练，绿叶一片片被他温柔地握在手中。选择成熟芥菜就是根据叶片的厚薄程度来判断，成熟的芥菜叶子通常较厚且满，不成熟的芥菜叶子则相对较薄且干瘦。成熟芥菜的叶子摸上去有弹性，而不成熟的比较脆弱，这些都是小麦挑选时所需要注意的。微风拂过，小麦的笑容在清晨的阳光下格外动人。他不时抓起黄色的菜花，轻轻放到鼻端闻一闻，那香气灵动而纯净。菜地里，小麦就这样一颗一颗的采摘，一片片的挑选。终于，经过一阵忙碌，一大堆的芥菜被他精心采摘完毕。那一抹的绿色，仿佛是小麦新的一天的开始。小麦忙碌地将采摘来的青菜，先用藤条仔细分成小份，后用藤条把小份的绑起，分成了5份，均匀地捆绑好。他将其中3捆塞入竹篓内，背了起来，然后又一边手抓起一捆，背着沉甸甸的青菜，缓缓走向了集市的方向。他所走的路是那些熟悉的田间小径，窄且曲折。这条田间的路伴随着他的每一步，仿佛意在诉说这片土地的生活情谊。而小麦的身体，那小小的身形与他所负重的青菜成了鲜明的对比，显露出了生活的不易。他沿着田间小路一路走来，不曾停息，直到半小时后，终于进入了城镇街道。路上的行人极为稀少，他把青菜放在路边的台阶上，然后在地上铺开了一块蛇皮袋，顺序整齐地摆放下自己的青菜。青菜在小麦的巧手下被分成小捆。很快，一个穿着皮衣的年轻人走过，与他买了一捆青菜。晨光照在小麦的脸上，他安静地蹲在地上，望着街道上来往的车辆。车声和人声在春风中交织，显得宁静而有味道。过了许久，又有一个阿姨走了过来，购买了一些青菜。就这样，小麦在路边静静等待，那些青菜犹如他的希望，期待着被温暖的阳光照亮。
经过了1天的漫长时间，他的青菜终于成功卖出。小麦收拾起地上的蛇皮袋，往家里走去，回到了自己的小屋。他先是拿起一把自制的棕榈叶扫把，用力扫清了房间的尘土，然后生起火来，开始煮饭。在白米慢慢变透明的过程中，他忙碌地将带回来的青菜放进盆里清洗干净，然后开始整理他的晚餐。小麦的方式简单而朴实，饭煮好了，菜炒好了，小麦坐下来品尝自己1天劳动的成果，那滋味自然是格外的香甜。此时，外面的天空突然开始下起了小雨，忙碌1天的他吃了2碗饭。晚风阵阵，小麦点燃一盏油灯，坐在火堆旁，那映在脸上的光，他将疲惫一扫而空，但困意仍然慢慢侵蚀他，逐渐将他带入了梦乡。然而，在他进入梦乡的时候，有一人影悄悄地靠近他的小屋。他打着手电筒，轻手轻脚地朝着小麦的房子走来，小心翼翼地趴在房子外的石头上往房间里观望。突然，外面传来了一声异响，小麦被惊醒，他慌忙从床上坐了起来，气愤而恐惧地大声问是谁。他迅速拿起油灯，手里握着砍刀，奔向门外查看。然而，当他打开门的瞬间，黑暗中没有任何人影，房间外的一切都恢复了宁静。经历惊吓后的小麦坐在火堆旁，目光却丝毫不散。经过很长一段时间，确认最后一次没有听到任何声响，他才敢放下防备，回到床上继续他的睡梦。17岁女孩自设陷阱，阻止变态的偷窥。新的1天破晓，小麦走向水槽，用清凉的山泉水洗去一夜的疲倦和恐惧。夜晚的恐慌仍然充满了小麦的心扉。昨晚的事情让他心有余悸，他抬起头来，望向清晨的天空，然后走到门口。他看到炉竹制作的围栏上，留下的是昨晚那人匆忙离开时被刮烂的一块裤子布片，显得格外扎眼。周围的地面也斑驳着夜晚行动的痕迹，那些明亮的足印足以证明昨晚这里发生过事情。小麦沉默一会儿，然后环绕着自己的房屋走了一圈，仔细查看每一个可能隐藏的痕迹，然后回到房内，用头巾包起那井井有条的头发。他拿起砍刀走出房门，他以一种仿佛所发生的事件都能变成动力的决心，来到了一片木树的旁的竹林中。他挑选了2根的单竹，用砍刀利索地将它们砍了下来。接着他又来到山坡，选择了2棵大小适中的树干，将树枝削得干净利落，做得既认真又坚决，步履稳健地走回了自己的小屋门口，放下竹子和树干。小麦开始着手制作陷阱。他先是选择了一节粗壮的竹子，用砍刀将其砍下来，然后他用刀把竹子修整得光滑平直，再在竹子的中心部位勾勒出一个大的缺口。接下来是更为精细的工作，他拿出一片预备好的竹片，一点点地进行雕琢。这片长长的竹片经过他的修整，柔韧性足够，又几乎没有任何毛刺。他将修好的竹片塞进准备好的竹子里，然后取出一根自制的竹索，将其中一个端部固定在竹片上，另一端则固定在竹子的正中。竹索不够长，他又加了一根。他先是把长的竹片一头顶着竹子里的竹片，然后用力把竹片压弯，再用竹索绑住另一头。就这样，这个夹角陷阱就制作好了。小麦制作了3个这样的陷阱，他把陷阱先放到了房间里。小麦背上了竹篓，开始向着深山走去。他要在山中寻找可以当食物的植物。
同时也需要寻找那些能够卖出去帮他维持生活的物品。日光散落在小麦的身上，他手中握着锋利的砍刀，在他熟悉的森林里寻找着。在一棵繁茂的树藤上，小麦发现了他期待的紫薯藤。他循着藤蔓向下寻找，每一寸土壤都富含生命的气息。随着不断的挖掘，小麦发现了一大堆硕大的紫薯，紫色的外皮下隐藏着丰富的营养。他看着眼前的紫薯，脸上浮现出了满满的惊喜。他抱起挖出来的紫薯，来到竹篓旁，把它们一一放进去。这是大自然赐予他的馈赠，也是他辛勤付出换来的收获。当阳光慢慢落下，画卷一般的晚霞铺满了整个天空，小麦结束了他的采摘之旅，开始了归家的路程。当他回到家时，夜色已经洒满了每一个角落。他点燃了油灯，将竹篓放在一旁，然后开始了晚餐的准备。小麦取出了今天挖的紫薯，砍了一截，拿到门外清洗干净，然后用砍刀一点点的削皮，将其切成了端端齐齐的小段，每一段紫薯都干净亮丽，然后放到锅里。他又加入了一把米，火光下的紫薯开始发出淡淡的香味。饱餐一顿后，小麦还未忘记要做的事情，他把今早制作好的陷阱拿在手上，悄悄地走到门外。月光投在他身上，他低头看着手中的陷阱，小心翼翼地将其安装在门口。陷阱被安置好后，小麦微微放心，然后回到屋内，躺在床上进入梦乡。然而梦境还没来得及开始，一声尖叫声便在夜空中飘荡。小麦赶快起身，提着油灯和砍刀，匆忙走出了屋门。原来是陷阱起了作用，伤到了前来偷窥的人。小麦见状，立刻朝那个人追去，然而门口的地面湿滑，他脚下一滑，一个趔趄便坐在了地上。无奈的他只得放弃追赶，黯然地回到家中。然而即使如此，小麦在心中也松了口气。年仅17岁的小麦又度过了一夜的惊魂。清晨，蒙蒙细雨笼罩了山间，小麦走出房门，映入眼帘的一片混乱，是昨夜那段戏剧性事件的见证。门口一片杂乱，小麦伸手拾起散落的卤煮，轻轻地重新插回湿润的泥土。在围栏不远处是昨夜的机关陷阱，被那个不良分子在逃跑时带离了原地。小麦低头拾起落在地上的机关陷阱。回到房间，小麦从床头拿起头巾戴在了头上。他拿起竹篓，将那些鲜红的紫薯倒出，一颗颗饱满而新鲜。他挥舞起手中的砍刀，有序地将紫薯分割成小块。小麦精挑细选，留下一袋最好的紫薯存在家中，其余的紫薯块被重新放进竹篓中，再次陪伴着小麦踏上了上山的旅程。雨依旧未停，乌云蔽日。半个小时后，小麦如期地来到了昨日那块丰饶的土地。他把重重的背篓放在一旁，拿起砍刀开始在地里劳作。周边凌乱的杂草在他熟练的手下很快就被摧败了，只留下一片纯净的土地等待播种。小麦耐心地用砍刀在湿润的泥土里挖出一个又一个小坑，又把一个又一个鲜红的紫薯块放进去。当最后一个紫薯落入土壤，他满意地点点头，看着这片希望的田地。回程的路上，小麦脚步轻快地走着。当他回到家，他先把背篓放下，在水盆前洗掉了手上的泥垢和劳累。然而正当他准备站起来的时候，一股酸臭的味道袭来，让他皱起眉头。原来是多日未曾洗过的衣服散发出来的酸臭。繁重的劳作并没有让小麦感到疲倦，反倒是使他更有了活力。他便又拿起砍刀，在野外砍了2根竹子背了回来，又去把之前剩下的竹子都背到了水盆附近的空地里。小麦拿来铁锹开始挖洞，小麦开始挥舞起铁锹。
对于他来说，挖洞已经变成了日常的业务。学以致用，他根据之前的经验，在接水的附近再次建起了一个由竹材构筑的平台。建好平台后，小麦背来了一堆的小竹子，他把竹子砍成了差不多的长度，在平台下架上来一条开口的竹子，在上边又横着绑上2根竹子，再把竹子都一一从2根横着绑的竹子中间插下去，插到开口的竹子上，就像穿针引线一般，牢牢地固定住每一根竹子。他按照这个构建方法四周围绕，只留下一个够自己进出的小口。建完浴室，小麦回到屋内，准备生火煮水。他要为自己准备一锅热水，洗去全身的疲倦。他拿来1桶水，又摘取了些许清香的树叶。这种树叶煮水后会散发出清香，能让小麦在洗澡时更加惬意。熬制好的水被小麦用来在刚建好的浴室中清洗身体，疲惫被一同冲走，融入了水流之中。洗好澡换洗好衣服的小麦安静地坐在火堆旁，享受着暖洋洋的感觉，欣赏着夜幕的降临。